31节的感动时刻，我们带您到台中东市，认识这么一位客家的插画家，他叫做刘同炫。3年前呢，他走访全台湾的客家庄，结果他完成了漫游客家庄的插画书。而刘同炫说呢，这个客家庄的特色就是乡村大自然，他心中就是法国的普罗旺斯。这一本是我的第一本书，然后是写客家庄的。书里面都会有一些客家话放在里面，比如像说“啊呀”，我就用注音的方式。小小辅助贴心学，这位道地客家妹刘同炫3年前走访了台湾各地的客家村庄，把探访的经验用温暖的色彩衬底、亲切的文字介绍，描绘出他心中的客家味道。客家庄，它在这几年，它慢慢的让大家也知道说要去走走踏踏，它不再是像以前说哦，客家庄一定是很落后。生长在台中东市的客家庄，客家的一切就像是每天睁开眼呼吸生活一样熟悉又自然。但客家可不局限在家乡东市。那一年，这一位客家妹把记忆和感觉归零，流连在全台的客家庄，重新认识客家。因为我去到木竹湾的看区，头乡下了到客家庄的树啦、花啦，其腔款是东都色的。了到时我去到东上的种笔啦，然后从水彩安都色。去自己呈现出来，自己画出来，希望就是大家看到我图的是用了安都色，然后去幻想去讲，原来客家庄其实咪系安讲的，佢都变成系台湾的普罗旺斯。小小的绘图室里是他尽情挥洒的空间，然而美丽的普罗旺斯不是想象，每一天他在熟悉的环境中寻找。走了30年的乡村树林就是素材，在绿叶的绿中找到了渐层的变化。一样的步道是他每天一次的深度旅行。同炫说，客家人可不只是应景，还很感性呢。还一种岁月经历，来到两岸的起到对几头变化啊，每头变化，那都是我的家乡，正在变化的家乡。农村大自然呈现客家人简单又朴实的原貌，不需要大花海和无敌景色。客家人对家乡的情感是台湾普罗旺斯最美的彩妆。光影倾洒在客庄的林间跳舞，人文热情在客家的光谱聚焦。中部的儿时记忆化为画笔的缪斯，彩色了台湾普罗旺斯的感动时刻。